呢，感谢这天鹅给我们带来每个享受。哇，好美啊！这是讲不出，因为主要是水太清了，就把这个天鹅带哇，尾巴摇一摇，跟着天鹅走。真的处处是风景。这个桥是水塌花桥，哇，名字也是，哇，真的好美。站在水塌花桥里面拍两岸的风景。这条桥是建于1933年。全部用木做成的，哇，每个角度都好漂亮。太漂亮了。这个雕像叫垂死的狮子，是为了纪念1792年在巴黎战死的瑞士的雇佣兵。他的艺术是用了西方的写实跟东方的这种嵌进去的那种工艺，所以这个是东西方艺术完美的弄不完的话，不能用完的，不能空的。看到都是名表，咖啡了，我去了。这里是名表之都，所以就是你见到最多的就是名表啦。这里是瑞士留声卢斯。看到都是名表，咖啡了，我去了。这里是名表之都，所以就是你见到最多的就是名表啦。他们很喜欢跑马拉松。三次也是冬天更冷。哇，漂亮哦！哟，我们是一个个经理线的。啊，然后哇，在河边，多舒服，多浪漫。
这个木的桥叫花桥，花很多花。这里是瑞士留声的一个古老的桥，水塔花桥，它建于1333年，哇，好多百年了，接近1000年了。完全由木建造的，也是留声一个地标式的建筑。桥的两边很多餐厅，这个狗要喝喝水。在河边水边最舒服，大家看到没有，这个绿色的水特别的清。有了这个桥，水塔花桥，在这里喝点东西，吃点东西，哇，悠闲悠闲。现在准备坐游轮，渡轮游一游。晚上如果有时间就回来这里，坐在河边喝一杯，太舒服了，这个地方。瑞士是比其他的国家东西是要贵一点的，他自己的人工收入也是比其他的欧洲国家。收入会多一点，这个是国家，这个比较有钱的国家。哇，两个小狗。木的桥竟然可以这么多年都还这么沙了，1933年建的了，哇，它肯定不断的维修。这个城市才几万人啊，可是看上去很热闹啊，啊，景点区，景区，对。哇，秋天的颜色非常漂亮。湖水非常清。这里是留声的会展中心啊，然后大家看到这个，这里有什么展、物展，这些是一看就是物展，各种展。
今天在三号码头上吃。会展中心一看就是很有会展那种味道。这个城市才常住人口才几万人，可是哎，传到了，传到了，可是就是很热闹。OK。哇，这个部长的车也是非常现代。哇，这个河边的小，啊，对，它在我们这中间比较下。湖边的小屋，哇，太棒了，这些都是木的房子。这山上有这个烂石，这是湖边的小屋，像那边的螺丝饼。船长一个人，就是他了。啊，大家看到，坐个船回来，然后这个，布展的车就是的东西少了一半，估计就是已经拿了去布展。哇，好香啊！我真是闻到好香。火车站，汽车站。有没有火车还没车站的？夕阳，夕阳真美，真美。哇，这个 baby 还有 baby。哈哈，夕阳。那美时美刻，看到都是表。就是跟表面有关的。Rolex 总部，应该是总部了吧？啊，天鹅湖，天鹅湖啊，真正的有几个天鹅哦。现在是黄昏，黄昏有黄昏的美，是吧？天鹅，天鹅。
喂喂天鹅，天鹅海鸥。近距离的跟天鹅见证，哇，这主要是下面的水太清了，所以把这个天鹅显示得特别的有灵气。哇，好美啊！哇，谢谢你啊，天鹅。对呀、啊，好漂亮，这是都要感恩呐、啊，这带来给我们带来很美的享受哦。好漂亮，好漂亮，让你听得见呀、啊。